就是如果以后和男朋友住在一起了，然后男朋友打呼噜特别响，你会和他一起睡吗？跟他商量，在他睡之前我先睡着再说。不是，他就是呼噜大的能把你吵醒的那种，你休息不好。那分开睡。但是就是很，对，就喜欢那种依偎着的感觉，因为很温暖。那不会，那睡觉比较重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嗨豆街坊。如果想要看更多街坊搞笑视频，就来关注我们吧。